就抖音上面的。抖音上的是吧？啊，哪个手机准备下单？这个下单的话，密码多少？这个的电池的健康度只有73呢73，这么点儿，早就该换电池了。你看妈的用的，这个手机下单是吧？和这个差别。这个是换电芯，移植电芯，不是换电池啊。然后你要换电池的话是另外一个链接。12的话，这就是你看到168的这个是移植电芯。然后另外一个稍微贵一点的，估计在200块钱左右，它是换电池。那这个肯定是换电池啊。对，因为我跟你说清楚，因为有个价格便宜一点，有个价格贵一点。这个换电池，它有苹果零循环超容电池。这个是吧？对，这个是换电池。然后你券购买的话，苹果12的，对，就是208，贵个几十块钱。就是说所有的费用。对，所有全部包含在一起的一个。既然来了，我就换一个。行，点立即购买是吧？直接购买就行。应该支付成功了。先用它做一下试验，下回不行我过来了以后再把这个换一下，这个也只有80%钱。原牌零循环，还有换官方电池市场国产零循环的。零循环什么意思呢？零循环就是说这个电池它是没有充放电过的。这个给他妈用，他妈用不了，我说我加了电池，只是发视频，看看电视机。这个还是老系统啊，没有升级。然后像这种原机的电池的话，到时候会给你包好，到时候你要卖机子的话，它才能按照纯，对，还是按照纯原的价格进行合售。进行测试。看的是这个木板油品零循环电池，然后容量是3240，跟你想续航一样的。一般的正常使用下，一般的大概能用多长时间呢？一天80%。一天的话，你当面用机又不打游戏，对不对？发个视频聊聊天，然后一天肯定能管了。这一般的情况，一年它会降到多少？你的话看你怎么用吧。我们总部那里是说一年掉到80是免费换，在我们这的话，如果你一年内掉到85，我们就给你免费换，对吧？如果看不到的话，家里有电脑，下载一个第三方软件爱思助手，可以查看那个电池健康度。然后我们电芯跟排线是跟你一起换的，啊。就在家里搞个电动牙刷都行，也是电动牙刷。这个就是加热保牙台，恢复那个防水的一个来2个，这是送的高放膜，还有这个是充电头绳，对，充电头那些都有。然后就可以了，有时间也可以帮我们评价一下。没事，我搞得好的话，我这个可以先回去用一下，对，可以回去用一下。到时候有什么问题就直接微信上面联系一下。就抖音上面的。抖音上的是吧？啊，哪个手机准备下单？这个下单的话，密码多少？这
这个的电池的健康度只有73呢73，这么点儿，早就该换电池了。你看娃的用的，这个手机下单是吧？和这个差别。这个是换电芯，移植电芯，不是换电池啊。然后你要换电池的话是另外一个链接。12的话，这就是你看到168的这个是移植电芯。然后另外一个稍微贵一点的，估计在200块钱左右，它是换电池。那这个肯定是换电池啊。对，因为我跟你说清楚，因为有个价格便宜一点，有个价格贵一点。这个换电池，它有苹果零循环超容电池。这个是吧？对，这个是换电池。然后你券购买的话，苹果12的，对，就是208，贵个几十块钱。就是所有的费用。对，所有全部包含在一起的一个。既然来了，我就换一个。行。点立即购买了。直接购买就行。应该支付成功了。先用它做一下试验，下回不行我过来了以后再把这个换一下，这个也只有80%价。要看零循环，还有换官方电池市场国产零循环的。零循环什么意思呢？零循环就是说这个电池它是没有充放电过的。这个给他妈用，他妈用不了，我说我加了电池，这是80。看看电池。这个还是老系统啊，没有升级。然后像这种原机的电池的话，到时候会给你包好，到时候你要卖机子的话，它还能按照纯，对，还是按照纯原的价格进行合成。进行测试。看的是这个木板油品零循环电池，然后容量是3240，跟我们理想续航一样的。一般的正常使用下，一般的大概能用多长时间呢？一天80%。一天的话，你当备用机又不打游戏，对不对？发个视频聊聊天，然后一天肯定能管了。这一般的情况，一年它会降到多少？就你的话看你怎么用吧。我们总部那里是说一年掉到80是免费换，在我们这的话，如果你1年内掉到85，我们就给你免费换，对吧？如果看不到的话，家里有电脑，下载一个第三方软件爱思助手，可以查看那个电池健康度。然后我们电芯跟排线是给你一起换的，啊。就在家里搞个电动牙刷都行，也是电动牙刷。这个就是加热保牙台，恢复那个防水的一个。来2分钟。这是送的高放膜，还有这个是充电头绳，对，充电头绳那些都有。然后就可以了。有时间也可以帮我们评价一下。没事，好的话，我这个可以先回去用一下，对，可以回去用一下。到时候有什么问题就直接微信上面联系一下。就抖音上面的。抖音上的是吧？啊。哪个手机准备下单？这个。下单的话，密码多少？这个的。电池的健康度只有73呢。73，这么点儿，早就该换电池了。你看。娃的用的。这个手机下单是吧？和这个差别。
这个是换电芯，移植电芯，不是换电池啊。然后你要换电池的话是另外一个链接。12的话，这就是你看到168的这个是移植电芯。然后另外一个稍微贵一点的，估计在200块钱左右，它是换电池。那这个肯定是换电池啊。对，因为我跟你说清楚，因为有个价格便宜一点，有个价格贵一点。这个换电池它有苹果零循环超容电池。这个是吧？对，这个是换电池。然后你券购买的话，苹果12的，对，就是208，贵个几十块钱。就是说所有的费用。对，所有全部包含在一起的一个。既然来了，我就换一个。行。立即购买了。直接购买就行。应该支付成功了。先用它做一下试验，下回不行了我过来了以后再把这个换一下，这个也只有80%的价。的话要看零循环，还有换官方电池市场国产零循环的。零循环什么意思呢？零循环就是说这个电池它是没有充放电过的。这个给他妈用，他妈用不了，我说我加的电池这是80。看看电池。这个还是老系统啊，没有升级。然后像这种原机的电池的话，到时候会给你包好，到时候你要卖机子的话，它才能按照纯，对，还是按照纯原的价格进行核售。进行测试。是这个木板油品零循环电池，然后容量是3240，跟我们影响续航一样的。一般的正常使用下，一般的大概能用多长时间呢？一天80%。一天的话，你当面用机又不打游戏，对不对？发个视频聊聊天，然后一天肯定能管了。这一般的情况，一年它会降到多少？你的话看你怎么用吧。我们总部那里是说一年掉到80是免费换，在我们这的话，如果你1年内掉到85，我们就给你免费换，对吧？如果看不到的话，家里有电脑，下载一个第三方软件，iC助手，可以查看那个电池电路。然后我们电芯跟排线是给你一起换了，啊。就在家里搞个电动牙刷都行，也是电动牙刷。这个就是加热保牙台，恢复那个防水的一个。来2个，这是送的钢化膜，还有这个是充电头绳，对，充电头绳那些都有。然后就可以了，有时间也可以帮我们评价一下。没事，我搞得好的话，我这个可以先回去用一下，对，可以回去用一下。到时候有什么问题就直接微信上面联系一下。就抖音上面的。抖音上的是吧？啊。哪个手机准备下单？这个。下单的话，密码多少？电池的健康度只有73呢。73，这么点儿，早就该换电池了。你看，这个手机下单是吧？这个产品。这个是换电芯，移植电芯，不是换电池啊。然后你要换电池的话是另外一个链接。12的话，这就是你看到168的这个是移植电芯。
然后另外一个稍微贵一点的，估计在200块钱左右，它是换电池。那这个肯定是换电池啊。对，因为我跟你说清楚，因为有个价格便宜一点，有个价格贵一点。这个换电池它有苹果零循环超容电池。这个是吧？对，这个是换电池的。然后你券购买的话，苹果12的，对，就是208，贵个几十块钱。就是说所有的费用。对，所有全部包含在一起的一个。既然来了，我就换一个。行。立即购买是吧？直接购买就行。应该支付成功了。先用它做一下试验，下回不行我过来了以后再把这个换一下，这个也只有80%斤。零循环什么意思呢？零循环就是说这个电池它是没有充放电过的。这个给他妈用，他妈用不了，用不了。我说我加了电池，这是80斤。看看电池。这个还是老系统啊，没有升级。然后像这种原机的电池的话，到时候会给你包好，到时候你要卖机子的话，它才能按照纯，对，还是按照纯原的价格进行核算。进行测试。是这个木板油品零循环电池，然后容量是3240，跟什么影响续航一样的。一般的正常使用下，一般的大概能用多长时间呢？一天80%。一天的话，你当面用机又不打游戏，对不对？刷个视频聊聊天，然后一天肯定能管了。这一般的情况，一年它会降到多少？你的话看你怎么用吧。我们总部那里是说1年掉到80是免费换，在我们这的话，如果你1年内掉到85，我们就给你免费换，对吧？如果看不到的话，家里有电脑，下载一个第三方软件，iC助手，可以查看那个电池电路。然后我们电芯跟排线是给你一起换了，啊。就在家里搞个电动牙刷都行，也是电动牙刷。这个就是加热保牙台，恢复那个防水的一个。来2个，这是送的钢化膜，还有这个是充电头绳，对，充电头绳那些都有。然后就可以了。有时间也可以帮我们评价一下。没事，我搞得好的话，我这个可以先回去用一下，对，可以回去用一下。到时候有什么问题就直接微信上面联系一下。